飞向降落，我们掌握得很快。各位观众，新闻都开始，赶紧来看现场上新的画面。其实黄国昌他只是说了一个他的故事，那并没有拿出任何的铁证，来证明韩国瑜真的有在整件事情上面有做特权跟施压，但是呢，已经造成社会很多的误会了。所以今天为了要对黄国昌委员这样子低劣、恶质，这种抹黑的文化，提出相对应的办法。所以我们今天特别希望能够寻求法律的方式，来对他这样的行为做出相对的处置。那我现在请律师跟大家说明一下我们今天相关的法律问题。我想简单说一下，就是总统、副总统的选举罢免法，其实有明确的规定，就是意图使人不当选而散布谣言的话，是构成一种妨害选举的行为，是有刑事责任的。好，那黄国昌委员呢，不管是在记者会或是在脸书上面，以文字或者其他的方式呢，加重诽谤总统候选人韩国瑜的名誉，而且呢，宣称呢，这个韩国瑜呢，这个他们家族呢，其实他的岳父有所谓的特权，有所谓的赚取暴利。那实际上他稍微做点功课就很清楚，韩国瑜的岳父呢，到最后其实这个砂石场根本就是收掉的。好，那么所以如果黄国昌委员真的如他所宣称的非常认真的做功课，那么他很明显的就是在说谎，用不实的讯息来打击候选人的名誉，并且影响他的选情，所以这明显了构成了妨害选举罪，所以我们今天按铃申告，谢谢。我们就来告吧。中间好吗？中间。好，谢谢。好，那我们就地转好。发言人，我们可以先问一些问题。先问一些问题。好 ，OK， 好。当下吧。就那个时代力量的立委黄国昌，今天听到你们要提告，他先是在脸书上就说，先不要按错铃，之后他也希望你们用自诉的方式，可以在法庭上攻防，这一点你们会考虑吗？黄国昌怎么格局越来越小？当面对我们要用司法来寻求相关的公平的时候，居然只能讲得出这一种酸言酸语，跟网络上的乡民一样。乡民把他誉为战神，没有想到他晚节不保为了抢救选情，居然讲话呢越来越不入流了，我觉得很可悲了。那针对这个部分，因为其实这个黄国昌有谈到，就是说如果真的到这个公开审理的阶段，他说希望能跟韩市长来直球对决。我觉得他以为他是谁啊？黄国昌就是一个我们新北市汐止区目前选出来的立法委员，但是他不敢竞选连任，推出他的主任出来参选。对于一个不敢出来竞选连任，只敢躲在不分区的一个人呢，不敢为自己的政绩背书，他有什么资格？怎么好意思在现在选举40几天剩30几天的总统大选里面指3道4？我觉得非常看不起这种人。他说使人不当选之外，有没有其他的点可能之后会来提告？譬如说，你们也会拿出证据来反驳他吗？我们现在的证据其实大家都看得到黄国昌拿出来的都是一些协调会会议记录，这一些都是民意代表本于职责接受地方的需求所办的一些选民服务案件，他把它恶意抹黑成特权关说。那我不禁非常好奇，因为黄国昌他本身也是立法委员，他是不是从来没有帮地方争取过任何的建设跟预算？难道帮地方争取建设就是一种图利行为吗？这样的抹黑大家都看得非常清楚了。他说你们来提告是一件很可笑的事情，因为他讲出了李韩家族的秘密，你们才要告他。我觉得他也没有讲出秘密，很多其中内容也非常多都是抹黑栽赃
那我们昨天也开过记者会，还原整个事情的经过哈，也没有盗采砂石的问题。这个完全是他为了刷存在感，因为之前他因为这个打私烟案嘛，好像被绿营唾弃，他想要借由打蓝营去争取绿营的认同。但是我觉得黄国昌委员，如果说你真的是为了要揭弊的话，私烟案你怎么都不管的呢？现在私烟案查到哪里呢？现在很多都签结了，这是你需要你满意的吗？你为什么不出来讲话呢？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他不是以揭弊为目的，他完全都是一种选举操作，这种人才可笑。团队有有现在成立一个应变小组来专门针对这件事情来做回应吗？我们竞选总部就会针对外界对我们的像这种抹黑这种要出来刷存在感出来泼粪、吐口水的这一种不入流的人士，本来就会进行讨论会找出应对的方式。那目前竞办这边有没有安排这个韩市长来跟黄国昌来直球对决，当面对质？当然不可能啊！黄国昌以为他以为他是谁？他如果选总统我们就跟他辩论了。那黄国昌这么爱辩论，要不要先呼吁一下蔡英文总统出来跟韩国瑜辩论？我觉得现在大家想要看到的是蔡总统、韩国瑜还有宋主席3位总统候选人针对国政、大政方针、未来4年国家的方向以及政策辩论，不是去跟他辩论这种抹黑栽赃的话。如果说跟他要辩论的话，那真的韩国瑜其他事情都不用做了，光应付这种人就好了。因为现在李日贵之前的议事记录被挖出来，然后是说他看韩国瑜是看他赚了2个月才要参选立委，那会不会让人家觉得说，如果会不会是因为利益才要参选公职，会不会对选举不利？这件事情完全是被扭曲、断章取义。其实还原李日贵他整段发言，他前面所讲的是，其实砂石根本没有那么好赚他说外界都说他3个月赚6亿，其实根本不是这样因为就不好赚我那个外省女婿现在就要去选立委，其实根本不是说他觉得很好赚，所以他要去帮他护航，这是2件事情。这个外界有点断章取义了。如果大家去看原文就很清楚了。但是昨天韩市长出席这个李雅静辅选站台的时候，有谈到就是说，他这几天是有观察到台湾有4万家公司可能面临倒闭那这个4万多家公司是数据从何而来？这个包括像《工商时报》、《经济日报》这些关注经济发展的媒体的社论都有提到我们国家前3季公司倒闭已经有3万多家，那比去年成长了30%几那按此推估，今年应该预计可能会倒闭4万家，所以我们国家的经济的确是不好，并不像蔡英文所讲的，好像景气回升，什么成长率提高。那韩国瑜的用意只是用这些具体的数字去戳破蔡英文骗大家的谎言。接下来会不会像房产这样子一次公布，再举办一个记者会，把这件事情给讲清楚？我们现在已经讲得非常清楚了那我们这个社会为了选举大家就是只有蓝绿没有是非。我们再怎么讲，就是有一些装睡的人叫不醒再怎么讲他都是听不懂。就像黄国昌委员一样，每天只会跳针、谩骂，利用立委职权泼粪。我觉得对这种人，我们不需要再回应。好，谢谢。你讲到刚你那段谢谢。对，谢谢。好，我安各位观众，欢迎继续收看咱台视11点台语新闻，我是郭怡中。拄则咱听到就是韩国瑜办公室的发言人，针对到时代力量的立法委员黄国昌，因为最近讲到国民党的总统候选人韩国瑜伫咧做立法委员的时，牵涉到替某李嘉芬的家族经澳门来讲沙石开发案的代志。韩国瑜竞选总部今仔日正式告黄国昌，理由是伊想要互人挖到正式来当选。黄国昌伊嘛回应讲，欢迎韩国瑜亲身来提告。详细情形，连线记者林新杰来传来了解。新杰，好，主播各位观众，带您来关心时代力量立委黄国昌近来连日爆料说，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在担任立委期间呢，涉嫌帮他夫人李嘉芬的家族在涉嫌盗采砂石。对此呢，韩国瑜竞选办公室在今天中午11点也即将到北检来按铃提告。对此，黄国昌刚才也出面回应，赶快来听他的最新说法。有朋友传给我的彩通我真的觉得蛮可笑的。我觉得韩国瑜他怎么基本上面这些地方派系的行事风格，都跟屏东的周典论议长一样，自己过去违法滥权的事情被揭发了以后，选择的竟然不是出来勇敢的诚实面对，
然后反而是用滥诉这样子的方式制造烟雾弹。我想韩国瑜先生，你如果真的要告的话，我是鼓励他直接用自诉的方式来告，用自诉的方式来告。那我也呼吁台北地方法院早点开庭，我们在公开的法庭上面直球对决。我不希望韩国瑜先生他只是透过向检察官提起告诉的方式，那接下来呢，再用侦查不公开当挡箭牌，那针对自己过去违法滥权的一些事情回避，没有勇气公开面对。KTI 黄国昌回应呢，他希望韩国瑜不要用这种滥诉的方式来掩盖自己不法的事实，他也欢迎韩国瑜自己亲自去提告。他也强调说呢，韩国瑜应该好好提出证据来查明这些事情，也希望法院早点开庭，让这件事情的真相早日水落石出。以上最新先把时间交还给棚内主播。多谢新哥，同款嘛是在点上心要来关心艺人乌人陈建州陪朋友体验自动赛车，规个过程规车人拢咧食牛肉面。另外，这个赛车人双手无画hand倒路，乌人哪翕哪叫朋友看镜头。警察讲，这款的行为已经违规，下早传这个赛车人到案说明。详细情形，连续记者陈祖勇来传来了解。祖勇。好，主播各位观众，艺人陈建州呢，日前是在脸书上面上传了这个一段好友呢在国道上面开车自动驾驶的部分，结果引起了这个社会的关注。那么之所以会引起这个关注呢，就是因为当时他的好友在开车的时候是边吃牛肉面边使用自动驾驶的部分哦。那么网友就痛批呢，当时黑人是做了一个最坏的示范哦。那么根据今天了解呢，这名当时的驾驶开启自动驾驶这功能的驾驶呢，也在今天稍早的时候已经到了国道警察的木栅分队这边来说明。我们来听一下警方的说法。这一台车主经查，它是一间公司。关于违规事实查证的部分，我们会在持续的调查当事人的身份，以及调阅比对e-take 的通行记录。会等到所有违规事实都已经确认无误无后，我们才会依规定来做举发。那么根据了解呢，这名张姓驾驶人其实当天所开的车辆就是我旁边这一台休旅车哦。可以看到车身的部分以及车的前头的部分呢，是有加装了这个摄影的镜头，一共是5个镜头，意思就是要来为这个自动驾驶的部分做改装哦。那么根据了解呢，其实这一辆车是公司的车，那么公司在一早收到了这个国道警方的信函之后呢，就提醒了这名张姓驾驶要到国道警察这边来说明哦。而艺人陈建州的部分，其实在上周的时候也透过这个经纪人回应是说，当天他只是体验了这个自驾的这个行程哦，并po上的这个影片在网络上面哦，就没想到却引起了轩然大波，其实是有一点点小小的抱歉的。那么警方呢之后也会对这个张姓驾驶的部分呢，依危险驾驶的部分开罚6000到24000元的罚单。那么以上就是目前掌握到的最新情况，把时间镜头交给棚内。多谢主阳，讲了赛车继续同款是昨暗上新的画面，本来看到桃园的警察伫咧八德区查到一架查拉车，抓到一个食毒的人，也有伫咧车内查到毒品。详细情形继续请记者王志恒来传来了解。志恒。好的，主播观众，大批便衣警察将一部赃车团团包围，拿着手电筒不断翻找车内的物品，一旁还有人遭到压制，无处可逃。没有多久的时间，当场在车内查获毒品。而这辆赃车呢，昨天在晚间9点多被警方锁定埋伏，等到李姓嫌犯前往取车的时候呢，员警一拥而上，当场人赃俱获。来听一段警方的说明。本分局巡线于八德区大中街发现一部赃车，研判窃嫌人在使用，经派员于附近埋伏。李姓男子要前往开车时，埋伏员警一拥而上，当场查获，并于其住处起出海洛因及安非他命毒品1批。好的，那么警方是在执行青楼专案的时候呢，在八德区大中街附近发现这部赃车，在附近守株待兔，成功逮捕李姓嫌犯后，再前往他的住处查获海洛因还有安非他命毒品1批。现在依窃盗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移送桃园地方检察署侦办。那么以上是我们掌握的详细情况。多谢志恒，社会司继续要来看到这架卡拖机为车顶过落来，将那架土地公庙喊歹去。这是通知一个货车运将，伊在卡拖机无把握调，转弯的时，规台车煞出落去，去喊到土地公庙，甲庙的年钱也有阿门头拢歹去。该在无人受伤，警察依法开一张上盖悬9000块的罚单。伫八街路段，大货车开甲是真胆响，按倒边一驶，放伫咧车道的卡拉机摇来嗨去，刷落来竟然规台出落去，卡伫边仔土地公庙啊，一时间规个阴蓬蓬，路嘛袂通啊。后壁的轿车看到，随着赶紧北去，啊若无缘无故，互人卡伫土地公庙，更加是刚去。那个被撞掉了。还有这个墙嘛，墙现在在修。
庙的厝遐落一大地，壁嘛弄甲哩哩落落，师傅无用咧修理，面拢写着是无奈。11月28号下晡点外，县区的大货车驾驶载着卡拉机经过桃园市龟山区大东路甲兔坑路口的时阵，敢若是因为无固定好造成卡拉机对车道出落去，好佳在无人受伤。全案依交通事故处理规定进行处理，另针对装载不稳妥部分，依规定对求情民众开出装载不稳妥违规。代志发生了后，警方甲吊车嘛随着来现场清理，而且针对货车的驾驶来开单，同时嘛呼吁民众运送大型的物件上路，一定要再三来检查，啊若无可能会食上少3000到9000块的罚单。毕竟后一回若是伤到民众，后果恐惊不堪设想。记者综合报道。即马世界拢有监视器，有画面有证据，这架货车掉入咧滨高道，害人惊甲半小时。苗栗这个查甫驶一架货车经过徛街附近的滨高道，互代替区间车弄着，该在驶车的人赶紧跳车，才无受伤。伊讲车驶过滨高道了后，4支弹向向放落来，伊才会掉入铁轨路，袂顶袂动。不离个代替事后公布监视器的画面，证明这个运将是赶紧弄过滨高道，才发生这件意外。早起7点32分，铁轨道的警铃亮起来，就伫咧7秒了后，蓝色的货车无顾危险，抢伫咧栅栏囥落来进前，抢紧想要弄过铁轨路，货车也袂赴驶过去。另外一边的栅栏就已经囥落来，货车掉伫咧中进退两难，互区间车弄飞。蓝色的货车翻伫咧铁轨路，互货车弄甲车拢变形，车壳零件线甲规涂骹，就连铁轨路的水泥基座嘛，互弄歹。意外当下，货车的驾驶及时走出来，保掉一命。我就唔知，这样弄啊！我搁起来搁按，搁放落来，搁去试迄个电子按钮，看到货车先头伫迄红绿灯遐，我就在遐抓，伊就嘛拢无动啊。代志就发生一个1号早起7点半，苗栗后龙南港里山边的铁轨路，当时52岁姓陈的一个查甫人驶着货车，要载番薯去互伊的阿姊，就伫咧过铁轨路的时阵，互栅栏动落来，人甲车卡伫咧中，驾驶无顾车甲番薯跳车来夺命，后一秒区间车就将货车弄一个飞去，货车顶的人客甲驾驶全部拢互伊惊一个，要送互阿姊的番薯嘛喷飞火车的下面，互区间车歪一边。栅栏没有放下来，没亮。还没放啦，也没有亮啦，车子到这边了啦，才放下来啦。姓陈的驾驶指控，当时铁轨路的警铃无亮，栅栏嘛无囥落来，但铁路警察公布监视器的画面，证实姓陈的驾驶是抢紧要弄过铁轨路，所以才造成这件事故。的确。他还没进驻之前，已经响大概8秒钟了。这件事故总共影响9架车帮，延误79分钟，2000外的旅客受到影响。好佳在当时区间车顶悬的30个人客拢无受伤。事后铁路警察嘛封锁现场，9点左右恢复双频通车。咱若姓陈的驾驶恐惊下来吊销驾照，上当罚9万块，搁爱赔偿代替的损失。记者综合报道。安全也是上界重要，若是捌算捌伫吊臂换番薯，安尼就赔袂离。像讲奥多摆去弄到人煞走一走，这件代志发生伫咧顶个月25，这67岁姓市儿子送过车路的时，互一个骑奥多摆查某人弄着。本地这个查某人有先停落来，甲奥多摆插去路边了后，刷落来刷骑咧走一走。结果这个姓市的儿子送伊倒骹的骨头规个喙齿，刷落来这2个月时间，可能拢需要人照顾。监视器煞无法度看清楚奥多摆的车牌，即马厝内人铺文，希望大家会当斗相共来找人。暗时一个查甫人准备要过车路，想袂到才行无到一半，雄雄一台机车直直弄过来，甲查甫人弄倒伫咧涂骹，换一个角度去看一解，路的车真济。一个查甫人过车路的时阵，互一台机车弄着，骑机车的人停落来，甲查甫人带去路边，刷落来就骑机车走去，敢若剩查甫人家己一个人伫咧遐，听甲倒位拢无法度去。民众伫人面车顶的铺文，希望会当找到有看到这个车祸的人。意外就发生伫新竹市的埔顶路。11月25暗时，查某人骑车弄到人了后，就追走去。67岁姓市的查甫人，互弄一个倒骹骨头喙齿。边仔好心的民众看到，斗相共叫救护车送伊去病院。因为监视器无甲机车的车牌啊翕甲真清楚，所以家属敢若会当铺文找网友斗相共。现在这样子跨越马路是有它的危险性存在了吼。可是我觉得，肇事的机车呢，应该是要留在现场。我爸年纪已经67岁了，那左脚粉碎性骨折，医生也说要花2个月时间都要
有专人在旁边照护，其实他蛮辛苦的啦。爸爸受伤，做后生的心内就唔甘的，虽然已经报警啊，不过也是上网络破文，希望会当找到迄个骑车弄丢人的查某人，为爸爸讨一个公道回来。记者综合报道。另外，绕境一直吵到3更暝半，害大家活要吵死。新北市邦桥这个公益社团拜6办创社90周年绕境的活动，拢总26个顶头来到收听。本地按算讲暗时10点就会当散场，所以伫拖到半暝11点半已经伫要返点。炮啊声也有烟火火光，害大家拢袂困的。警察讲活动有申请违规部分拢总开11张罚单，庙方落尾嘛赶紧出来讲，实在真歹势。规条路拢铺红色的炮啊放落，只有大声的，边仔阁有一大群人为活动赞声。炮啊放完涂骹，阁有火星，为着活动更加热烈，因阁放烟火。文章本来应该是大家拢咧庆祝的才对，不过因为拖到半暝也未结束，在附近的人拢好吵架，无法度困。时间太晚了，都还在用，接近快12点。没办法睡啊。对我们来讲，其实他每天都很大声，所以我们已经很习惯了。新北市邦桥吊好车办90周年庆文章的活动，为溪头街出发，经过宽和西路、文化路、还有万板路、中港路，尾啊转去到溪头街吊好车，拢总有26个顶头来参加。本来预计为早起8点到下暗10点，想袂到一直拖到11点半才结束。声音吵甲，互大附近的人想要困，拢无法度困。警方为头缀到尾，当场就按照道交条例，无照驾驶、无戴安全帽啊，违规停车，还有驶电导向，开11张罚单出去，拢总28700。另外，环保局嘛有来发。燃放爆竹，这已经违反我们噪音法的规定了，所以我们现在会发函给主办方，请他提供当天行为人的资料，依法来开罚。我们已经有开出7张罚单。活动一直到半暝啊才煞，吵到附近的人休困的时间，庙的嘛感觉真实嘞。放炮啊，迄是人来甲咱放的，咱家己咱有控制的，人放的，咱伊当时要放，咱就唔知，吼。有啦，咱拢会控制啦。欢欢喜喜的文章庆祝，这回因为活动超过时间，佫无遵守规定，收到10几张的罚单嘛，互人拢咧算。记者综合报道。过来看到饲猫仔当作宝贝动物，结果猫仔过身用树状的方式，把猫仔骨头脯戴伫咧花骹，规粒花骹煞互人摒去。新北市新店这个黄小姐2年前饲一只猫仔做宝贝动物，猫仔过身了后，烦恼伊的孤单，就拿把猫仔骨头脯戴伫咧3店门骹口一骹花骹里。几日工前，花骹煞互贼仔摒去，警察总算找到这个偷搬花骹的负责人。伊讲因为听人讲3店已经倒啊，伊才把花骹搬去回收。这卡花卡，即马已经互回收车载去，嘛互这个主人艰苦坐挂。因为我现在刚刚想到他有可能就被大型回收就这样压扁了。一想到敢若亲人的猫仔的骨头脯，到即马还阁下落不明，甚至有可能伫咧粪扫车内底，互黄小姐是真心疼，目屎一直流。安怎嘛无想到摆伫咧门口的花栽，竟然会互人偷摕走。但这毋是普通的花栽，内底佫带着过身的猫仔的骨头脯。2年前，黄小姐的宝贝猫哈吉出生达4个月就破病过身，烦恼这只猫仔后生死了后真孤单，特别将伊带伫咧家己服装店的门口。无想到花栽前几工互人偷摕走，到即马还佫找袂回来。不想让他就一个人在山上的那种，对，结果我觉得很莫名其妙。黄小姐报警了后，警方调监视器，发现11月28号暗时啊，有一个乌巴桑直接对店的门口将花栽搬走。警方找到伊，乌巴桑表示是听别人讲，这间服装店已经关店啊，才会大主大意将花栽搬去回收。但即马食物已经互回收车载走，到即马还阁下落不明。我们平常出国都是4、5天、5、6天的，从来也没有人因为我们关店门就说我们倒了。这一次也才3天的时间，就说我们倒了，还偷盆栽。无想到，敢若是休困几工，上重要的猫仔骨头脯就会安尼消失无去。即马黄小姐敢若希望会当赶紧将花栽找回来，互伊的宝贝鸟会当好好安息，莫阁受到搅扰。记者综合报道。
另外，安怎想嘛想袂到，讲排油烟机内底有56个鸟仔收。家己这个民众排油烟机因为袂顶袂当，发觉讲油管内底拢总有56粒鸟仔收。这个提掉了后，油烟机才会叮当。民众就真好闲，把相片抛起伫网络，引起网友大家热烈回。野鸟协会人讲，鸟仔会走来到人住的所在来起收，原因就是因为伊本地住的所在已经互人破坏去啊。水槽啊顶悬真侪树枝，满满的一顶座敢挽出来。只是这树枝到底是对倒位来？竟然是这鸟仔亲门大户，伫咧排油烟机的排烟管内底起收做大王。他明明有开抽油烟机，怎么会烟还是这么多？年轻的时候就想说，为什么一直有掉那种屑下来？伸进去就抽出鸟巢，拿一个又拿了一个出来，然后就到底有多少个在里面？然后就连续拉了5、6个出来。陈小姐讲，平常时啊厝内虽然有咧煮食，但无定定用到抽油烟机，想袂到前一个鱼仔厝内烟蓬蓬，才发现有鸟仔将排烟管占掉咧，感觉是真神奇。事后嘛将相片铺起咧面册顶悬，掀起网友伫讨论。有网友讲，迄是油烟过滤空气清净的功能；嘛有网友讲，捌看过对面徛过排风口有鸟仔伫内底起厝生鸟仔囝，更加有人哭诉学鸟仔抗议司法不公。其实亲像安尼情形，毋是头一摆，进前嘛有民众发现厝内窗仔门甲铁窗中红起真侪鸟仔收，佮滚酸树搭2条啊，叫这鸟仔卖来违建。都市化发展，很多其实原本鸟类基地都盖满了房子，那其实鸟类也在学习着如何适应跟人类生存。野鸟协会表示，因为鸟仔大的所在互人破坏，定定会来刷收。参像这种情形，大部分会伫咧生团的季节，也就是热天较容易发生。所以热天咧清理鸟仔收的时阵，就要更加注意是毋是有胆出事的鸟仔囝。啊，若会出现伫咧市区的鸟仔，大部分拢无攻击性，民众毋免伤烦恼。记者综合报道。搁再来看到规个亚洲上界大、上界长2尾金龙新上，头尾做3年才做好势。明年起会伫南投的发花市正式和大家见面。这2尾金龙长拢总80外公尺，龙身是用阿门头空的，啊那龙手是用钢铁啊来拗的。专业的师傅因的手工做的拢真有路。庙方按算讲明年3月开放了后，会变做新的拍卡风景所在。对远远看过去，这座灵山宝地伫咧山林内底，想要入山，就要经过双龙镇守的长楼梯，亲像行楼梯入寺，就会当行入去宝地。这是南投金龙山发花寺。2尊金龙活灵活现，伫咧门口坐镇。我近来看，右路的天度是互人是真赞叹。3年前，庙方照着众人信徒的募款，打造这2尊金龙，细节是一点仔都无凊彩，特别讲究。这规座拢有，到尾拢用卷的，吼卷起来迄个领吼，看起来嘛特别庄严啦。龙有甘珠吼。这是算上大的贵气啊！2尊金龙参像是后一秒就会飞天正地，真有灵气。当初庙方请来专业的师傅，专手工制作，龙身用钢筋水泥，龙手是用钢条来雕，全长有大约80米，腰长会当来到101米。庙方嘛笑讲，会当讲是全亚洲上大上长的金龙形象。我嘛真爱走宗教事务，但是从来毋捌看到这庄严，这么殊胜。2尾龙常常来，常常看，很喜欢，很有一种欢喜心啊！民众抱着欢喜的心情，先来山顶赏看。庙方嘛讲金龙已经完工啊，等明年春天会甲金龙来开工点眼，到时阵就会正式开放，予民众来免费参观。以上会变做是南投新的拍卡热点，嘛互发花市香火更较旺。记者综合报道。同款嘛是信仰的话题，三太子的衫会当展现咱台湾庙宇文化迷人的所在。为了要来宣传12月初8上场的太子文化季，嘉义县县政府邀请到代表台湾参加世界小姐选拔的区医师，伊穿这个比赛时家己做的三太子的衫来做代言人。这个出场实在真显白，主办单位嘛望这个三太子古币，互人真喜伊的红衫有一个好彩头，搁再斗大闹热活泼的电子音乐。来展现咱台湾的特色。国际小姐当中呢，大放异彩的，以我们三太子作为元素，自己所设计呈现的这一套的三太子国服。
身穿大红色的显目服装，伊后壁阁有派3支青龙旗。甲看即落真有咱台湾庙宇的文化开口，伊就是代表咱台湾去日本参加世界小姐选拔的区议处，嘛是伫要伫12月初8登场的第10届太子文化季的这个代言人。国服就是具有国家特色的服饰，你就想说，那就以庙宇的文化特色来作为我这次国服的主轴。然后又发现电音三太子其实在全世界都非常的为人所知。看这个装头是遮尼显色出叫，互全场拢感觉真清笑。区议处这身三太子国服，会使讲是幼稚阁严厉，甲咱台湾传统的庙宇文化甲发扬甲安尼上斗搭。当初伊代表咱台湾去日本参加世界小姐的选美，本身无设计背景的区议处，会使讲是为着这套国服费尽心机，阁来甲斗当这个 LED 的科技元素，甲台湾传统的庙会文化搬上去咧国际舞台。太子文化季已经堂堂迈入第10年，那实际上整个电音三太子从铺子起源那基本上已经在全台湾已经变成台湾文化的共同语言。这个三太子看到真有喜气的大红衫，过来甲斗打闹热活骨的电音，充满特色的三太子文化季，互咱台湾的传统文化有更加水气个出叫的表现。记者综合报道。插播咱拄则收到上新的政治话题，民进党副总统候选人赖清德昨昏一个讲着话，阵啊甲吴思怀落价讲做是民进党立法委员吴思瑶引起话题。无想到下早总统撰文伊来接见到新加坡驻代表商务办事处代表黄伟权的时，嘛一时讲唔对，讲做是台南市市长黄伟德。不离个总统撰文赶紧改过来，伊讲到黄伟权是过去几多年来台湾推动新南向政策的见证者，因为讲唔对话，可能佫一届引起话题。接下来要来关心同款是上新的政治话题，这是台北市市长郭文德，伊之前讲出事的囡仔无到6岁进前拢是国家饲，伊讲这是一个口号。不离个鸿海集团创办人郭台铭，甲伊呛度讲郭文德对这个经营也有本钱的代志无了解，双方会当讲是大正北的对象。来听郭文德上新的回应。通常反正每个人的个性的。那我倒觉得0到6岁国家养其实也是可以的，但是就是细节要讲清楚嘛。因为其实对哦，因为我们实际在执政的就知道那个要不要排户还有一个要不要政策引导作用，大概2样了。这2样细节还是要讲。一般来讲，当然我老实讲，裁员也是一大问题，因为这个老实讲，我们这个很多种说法，有人说我们台湾的负债其实对 GDP 来讲占比不是很高的，日本更高了，所以到底台湾的财政激励怎样才是财政激励，这有不同的解释。但是以我们实际上有研究过的呢，我们的那种隐藏性债务太多了，包括那个劳保，这才是大问题。所以有时候只看，因为毕竟老实讲诚实不是台湾政治的一个特色，我们常常就是会隐藏债务。所以你说中央政府这个总预算平衡，问题是你那个国防预算跟那个前瞻基的这种特别预算都不放在里面，那当然平衡的。问题是把这个摆进去，怎么会平衡的？所以还是讲裁员要不要排户还有那个政策引导做政策的限制，你知道吗？还是要有细节的。不过台湾少子化的确是大问题的，这大家都晓得。这个我们的人口结构会变成未来30年台湾整个国家上很困难处理的问题。所以这不是所谓的大撒币政策。大撒币政策不是我就说，不好意思问我的话，我觉得政策当然可以提出的，不过细节还是要讲一下。常常就是我后来发现依照我们实际执政的人我发现方向大家都没问题，问题就是那个执行。我觉得我们在台湾最大的问题是执行力。所以我常讲说，如果台北市政府资本门预算执行率只有77%，你知道吗？我看其他县市不服气，大家把数字拿出来看，一定比77更低了。这样怎么看？说郭董说坚持2大2小的这个概念，然后他说就是你对台独有所顾忌。是这样的其实台独是这样的，我是觉得说有信念我也不会觉得，有信念我也觉得有信念很好啊。问题是不要
我就很讨厌人家说的跟做的不一样，你知道吗？所以像实名，你知道，你说有本事你就给我一路坚持到底，那我会佩服你啊，对不对？我只是很讨厌那种说的跟讲的话到尾一下，我不喜欢那样。所以现在你是指你不就是你不反对他们在讲台独这件事情？不是啊，我来讲哦，我讲台独定来讲话叫嘴，拢到尾起来嘛。可是，那你现在你怎么看？就是说郭董他坚持要2大2小，而且他又说你是偏绿，他是偏蓝的光谱，所以他说。在这样子的情况之下，小党的话应该是民众党跟亲民党。那我讲过嘛，以他的立场，他讲的都对啊。有时候以他的立场嘛，他的立场，他既然亲民党也有人，民众党也有人，然后国民党其实国民党他还是有重点支持的立委的，区域立委。所以我倒觉得这样的，这也是我们一个。我在个人政治思维上的一个改变，就是说共荣还是台湾社会一个很大的特色。什么叫共荣？你知道，就是说，其实超越蓝绿也不是要把蓝绿消灭，只是让蓝绿可以在这个社会和谐生存。我还发现，你知道硬是要把敌人干掉，那个成本实在太高了。所以有时候，如果这个社会不能用共荣的精神，你知道，只是让这个社会更加混乱而已。你们最近有在投票，会不会是因为你们2个可能都是有想法在2024要布局？这个对我来讲是这样的。我常说，好，拄则咱听到的是郭文德上新的讲法。另外一个上新的现场，要来关心高雄一个妇人人要生啊，因翁塞车赶紧要载去病院，经过桥头架树路的时，因某胸腔子宫回母会痛，水皮嘛破去。拄好派出所伫咧头前，因翁赶紧入去派出所，拜托警察来斗3工。详细情形，连续记者桂阿虎来传来了解。阿虎。好的，主播透过镜头可以看到呢，适逢下班时间，这是高雄市交通尖峰时段，警车直闯红灯，要前方所有车辆尽快让道。其实这并不是警方正在执行任务，而是车上呢载有1名孕妇以及破羊水，情况非常危急。来看当时情形。孕妇是一名38岁的范姓女子，她和丈夫呢晚间开车的时候，开到一半，在车上突然宫缩剧烈，羊水破了。那先生刚好经过桥头区的甲围派出所，立即下车冲上前求救。警方见状呢，赶紧通知隔壁的消防队，但没想到消防队全数出勤在外。这时所长担心了孕妇及胎儿的安危，当下就决定由巡逻车鸣笛开道，直奔12公里远外的市区妇产科医院。那平时两方的距离需要耗费25分钟。这一次12分钟就抵达急诊室，最后这突如其来的好运降临呢，警方成功完成任务，孕妇平安进入了医院来生产。好，这是目前所掌握的最新情况，这样交给彭丽主播。多谢阿虎，另外这个现场，人咧讲目睭皮无上暗，台中山啦一间姜的办庙会活动，其中一个查甫人啉烧酒了，因为起酒空弄入去内底，结果互10外个顶头的查甫，甲伊跌甲金死死。这个查甫互人拍吊伤，甲打也搁伫咧病院治疗。警察接到报案了，已经锁定这顶动手的人。详细情形，连续记者江定雄来带来了解。定雄。好的，主播观众带你来看庙会现场，这一大群人聚集在一起，疑似2派人马发生冲突，其中一方不断大声叫嚣，有的人充当和事佬，在旁边不断劝阻，但似乎火气越烧越旺，下一秒双方从口角进一步爆发。肢体冲突，一名男子被一大群人围殴狂打，在地庙会活动上演全武行大乱斗，有人看到放声尖叫，暴力冲突一触即发。几秒钟过后，2、3个人冲上前拉开动手的人，试图要缓和火爆场面，但依旧阻止不了，持续对男子拳打脚踢。接着场景又换到另一个现场，只见被打的男子被打趴在地上一动也不动，附近民众也赶紧叫来救护车协助将男子紧急送医。事发就在1号晚上，台中沙鹿一间公庙举办庙会活动。根据了解，是被打的男子酒后误闯庙会，因此发生冲突，结果遭10多名阵头疯狂殴打，男子被打到受伤，现在还在医院治疗。警方事后接获报案，也漏夜锁定打人的这群人，将要求到案说明。以上就现场最新情形，主播。多谢定雄，叫近日继续要来关心。一般咱的印象拢认为讲行路爱靠正边，即卖学者研究讲行路靠正边，互人弄到的几率会较悬。叫近日继续带大家来看卖。
报遥无期，有心相助，不为千里。你先问你自己，到底有没有努力过？执行长他知不知道你的心意？我应该要怎么做啊？撩他，执行长，可能有点烫，要小心哦。执行长，你的围裙可以给我吗？好。你可不可以帮我把头发用到耳朵后面？有点痒。我才30岁，不能这么快死。台视频道每周日晚间10点，《网红的疯狂世界》。感谢大成宝金冠名播出。台语文千万字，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摆一字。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里有几类音会通读做咚咚咚，这不是咧唱鸭蛋歌，因为一般咱较常听到就是白音灯。这个灯都有拄好意思，像讲火灯红，另外嘛有面对的意思，像长天就抓爱情无变卦。啊，若是读做顿，这个代表摕物件去底啊去借钱，像咱讲顿店、顿手表啊、顿手指。啊，若文音一般较常听到就是读做咚，也佫有动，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头一个词就是会当，代表讲会使会用的，可以。颠倒边的词就是袂当袂使袂用的。第二个词就是迄当阵，嘛会当讲是苏当时、迄当时、迄个时阵。咱用一句话来举例，甲这两个词甲做伙。譬如讲，你若是无闲，我都含你做伙出去踅街，迄当阵你就会当甲伊先讲个清楚。即马你已经答应啊，应人较惨欠人，你就爱讲会到做会到，才袂互人怨叹。今仔日小解这一日当，另外嘛会当读做当，也佫有咚咚，提供互大家参考。继续要来关心大家行路的时拢惯势靠正平。台湾有学者分析警政署6年来事故的资料，发讲大部分行路和车撞到的人有7%拢是行路往正平。更加恐怖的是，万不利和车撞到，会比这个行伫咧倒边的人致死率较悬1.21倍。专家建议讲，行路上好莫靠正平，上好含车颠倒方向，安尼拄到危险才会当赶紧反应。行路打着头，放空看头前，哪行哪耍手机啊，完全唔知影后壁有啥物危险。另外一条巷仔轿车豆豆驶入去，头前的民众完全无发现，边仔的人赶紧救一个，避免离车伤近。有袂少的民众行路的习惯，拢是按正边来换，其实这个动作有危险。右边，右边吗？就是习惯，因为大家没有改，所以你也改不掉。跟上捷运一样，大家都是靠右边，通常都是靠右边嘛，可能就是要注意后面有没有车子过来吧。知影危险，也是不知不觉会按倒边来行。台北医学大学研究团队分析警政署2011年到2016年过路人交通事故，统计全台湾有14382名过路人互人撞，其中有17749个人拢是顺着车的方向来行，占75%。进一步分析受伤严重的程度、甲致死率，结果发现总共有199名过路的人死亡，其中164个人拢是顺着车的方向来行，比起对向行，顺行发生头部受伤的几率高出26%，致死的风险是1.21倍。欧洲少数的国家有所谓的道路交通安全的处罚条例，在没有人行道的状况之下，应该要逆向车流走。台湾是不是以后要从宣导，然后渐渐的往这个立法来迈进？特别是愈来愈多人改骑电动车，根本拢无声，若是车对后壁来，真歹警觉危险性。安全起见，上好也是对着车行的路线颠倒向来行，拄着紧急的状况，才会当及时来反应，防止意外。记者综合报道。休困一个广告了，手路菜要带大家吃传统的古早味，这是美粿，会当讲是台南有900年历史的特色小吃，嘛有人叫做肉粿。这上在来米换做米浆，掺油葱甲肉燥，滋味好，大家拢学了。遥无期，有心相助，不为千里。你先问你自己，到底有没有努力过？执行长他知不知道你的心意？我应该要怎么做啊？撩他，
执行长，可能有点烫，要小心哦。执行长，你的围裙可以给我吗？好。你可不可以帮我把头发用到耳朵后面？有点痒。我才30岁，不能这么快死。台视频道每周日晚间10点，《网红的疯狂世界》。感谢大成宝金冠名播出。欢迎继续回来到新闻的现场。食饭时间，手路菜要带大家来食无同的手路料理。要来看到传统的古早味，这是米粿，会当讲是台南有上百年历史的特色小食。有人叫做肉粿，这上菜内米拌做米浆，掺油葱甲肉燥，滋味好，人学乐。炒好色有形了后，再搁煎好恰恰。一传，伊就是因为少年做囡仔时阵，阿嬷煮互伊食的古早味，家己开店来创业。伊讲到米粿做法有真济款，有人是咧中央包肉，若因兜独门的秘诀食法是用煎的，会当配到猪油，也有油葱的芳气，怪人肉鸡汤会当食到酥酥脆脆又搁软溜的口感。伫个煎台顶悬，迄落一块啊一块圆边啊圆边白色的物件是安尼煎甲滋滋叫，无一打久就对这个白色甲转做金黄色。伊的外观看着小可有生菜头粿，台南人国甲叫做米粿，还是讲肉粿，嘛有人甲号做煎粿。市区比较少，新化关庙那边比较多。那贵人也有。米粿是台南在地小食，若是甲问当地的人，差不多是大家拢知影。对黄奕泉来讲，这是伊细汉时阵定定去食到的古早味点心。因为较早因阿嬷就捌伫个市场卖过米粿。小时候吃到的感觉就很像萝卜糕吧，它因为它口感比较像萝卜糕，就软软的。那阿嬷那时候煎也没有，好像印象中也没有煎的那么恰。即马去想到阿嬷做的古早味开口，也若当是无人够通亲手做好食咯。所拜这个黄奕泉，伫个5年前就决定要来创业。像关庙那边，他都是做中心有包肉，对，那肉都是在中心点，对，然后对，有点像肉圆的概念，对。那我这边做的话是把那个肉燥跟米浆是混合在一起。米粿伫个台南流传要一世纪啊！伊的背后有一个真感动人的故事，讲这个起地是过去有一个地主，伊想要来犒赏这个真辛苦的田仔农，所以就甲仓库内底这旧米甲下做米浆，甲炊熟了后，搁甲欠米，安尼通互田农来做这个有气力的点心。黄奕泉会来做米粿，除了讲是少年阿嬷的古早味，另外一方面嘛是因为刚出社会的时阵，伊嘛捌骹步打叉去，都日夜颠倒嘛。对啊，然后跟朋友在一起玩乐啊，哎呀，对啊，那时间也不是很稳定，对，生活作息都不一样，对，然后后来想说就是要改，不想要再过那样的生活。伫个米粿顶悬，甲放即个半青色的卵，再搁甲淋一寡豆油膏。因为伫个市区创业，黄奕泉伊特别来改良阿嬷的做法，做出较合少年人开口即个芳脆啊芳脆的口感。主要是一面会煎到比较酥脆，我比较喜欢那个口感。除了即个大煎呢，会当去食到猪油甲油葱的芳气。黄奕泉伊嘛有即款独门的食法，就是甲淋即个笋丝肉燥羹。安尼若是甲食起来脆中搁带软 Q， 年纪较大的人嘛真介意甲即款米粿直接甲泡喺鸡汤内底，安尼伊的口感食到就较软溜，会使讲是一入嘴就化气呀。它是用笋子的味道比较多，所以这边的味道我还蛮喜欢。即马因兄弟啊两个人负责来经营这间店，甲阿嬷教因的这味台南古早点心，互更较侪人会当食到这个好滋味。记者综合报道。要不记，有心相助，不为千里。你先问你自己，到底有没有努力过？执行长他知不知道你的心意？我应该要怎么做啊？撩他，
执行长，可能有点烫，要小心哦。执行长，你的围裙可以给我吗？好。你可不可以帮我把头发用到耳朵后面？有点痒。我才30岁，你这么快死？台视频道每周日晚间10点，《网红的疯狂世界》。感谢大成宝金冠名播出。路见不平为情理，欲求回报要无期。有心相助，不为千里。每人限时30秒，用挤眉弄眼的方式，让3颗爆米花掉入腰上的罐子内。想好久。你好好笑！时间在走，时间在走，注意！你好好笑！这个游戏的关卡的难度，我阿公阿嬤在，他们都会过关的。感谢福尔血糖机冠名播出。怎么样，美不美？太危险！它是干柴呢，你确定你们2个不会烈火吗？绝对不会。看球。我这样会被球打吧？打完了。你不要当我女朋友。每周6日晚间7点，人际关系事务所。如果要用枪比喻的话，林国良就是被射出去的子弹，击中叶树人心窝，喷了血，洒在李淑金的手上，那个扣扳机的人是你。林国良他还好吗？我问你哦，如果今天不是淑静拜托你，你会帮我吗？每周1到周5晚间6点到8点，敬请锁定《女兵日记》。与台视中校结义合照抽歌仔戏舞台剧门票活动，11月11号周一起，请您与台视中校结义电视画面合照，并将照片上传到我是杨丽花 FB 粉丝团本活动贴文，就有机会将歌仔戏舞台剧门票带回家。每周将抽出4位幸运的观众，详情请上我是杨丽花 FB 粉丝团。你们在干嘛？所以你们早就认识了，这4个月都没有跟我说，你背着我跟这个罪犯乱搞，无问心无愧。那些游民说我们要找的阿尔已经搬走了，而且不晓得搬去哪里。发哥，有人！每周5晚间10点，你那边怎样？我这边 OK。感谢大成宝金冠名播出。年度精彩盛会尽在台视。12月31日台中跨年晚会，1月1日维也纳新年音乐会，敬请锁定台视频道。第92届奥斯卡颁奖典礼2月10日，敬请锁定台视频道。路见不平为情理，欲求回报要无期。有心相助，不为千里。你先问你自己，到底有没有努力过？执行长他知不知道你的心意？我应该要怎么做啊？撩他。执行长，可能有点烫，要小心哦。执行长，你的围裙可以给我吗？好。你可不可以帮我把头发用到耳朵后面？有点痒。我才30岁，你这么快死？台视频道每周日晚间10点，《网红的疯狂世界》。感谢大成宝金冠名播出。路见不平为情理，欲求回报要无期。有心相助，不
为千里。每人限时30秒，用挤眉弄眼的方式，让3颗爆米花掉入腰上的罐子内。想好久。他们你好好笑。下来，时间在走，时间在走，注意。你好好笑。这个游戏的关卡的难度，阿公阿嬷在，他们都会过关的。感谢福尔血糖机冠名播出。怎么样，美不美？太危险！它是干柴呢，你确定你们两个不会烈火吗？绝对不会。看球。我这样会被球打吧？打完了。要不要当我女朋友？每周6日晚间7点，人际关系事务所。如果要用枪比喻的话，林国良就是被射出去的子弹，击中叶树人心窝，喷了血，洒在李淑金的手上，那个扣扳机的人是你。林国良他还好吗？我问你哦，如果今天不是淑静拜托你，你会帮我？每周一到周五晚间6点到8点，敬请锁定《女兵日记》。与台视中孝节义合照抽歌仔戏舞台剧门票活动，11月11号周一起，请您与台视中孝节义电视画面合照，并将照片上传到我是杨丽花 FB 粉丝团本活动贴文，就有机会将歌仔戏舞台剧门票带回家。每周将抽出4位幸运的观众，详情请上我是杨丽花 FB 粉丝团。你们在干嘛？所以你们早就认识了，这4个月都没有跟我说，你背着我跟这个罪犯乱搞，无问心无愧。那些游民说我们要找的阿尔已经搬走了，而且不晓得搬去哪里。发哥，有人！每周五晚间10点，你那边怎样？我这边 OK。感谢大成宝金冠名播出。年度精彩盛会今。好酒伫网底看戏看人底，新闻上尾要来欣赏加拿大阿伯达省路易斯河办一个世界杯超大型的弯道初赛比赛，其中奥地利的选手梅尼伊功夫更加在拔，摕到最后的胜利。新闻上尾，头大家做伙来看卖，感谢你的收看，我是郭义中，祝大家平安健康，小大家继续收看咱台视中道新闻。